喂！喂 ，Good morning, Musi， 最近怎样？没事，我问最近怎样，最近怎样？我是真的想知道你最近怎样，因为老实说了，我们每一天每一天都会觉得啊、开心不开心，开心不开心。如果你看到这个影片的时候觉得不开心的话，看完这个影片会开心的话，那今天的主题呢是什么？我上一个月去了台湾三十天哦，那三十天觉得怎样？老实说了，浪，这是浪，因为我扭到脚，然后原本打算走路从台北走去高雄的大计，不行，梦破了，就觉得很浪。没有啦，其实人常常觉得自己有一点小小的不幸运，就觉得啊，我是最不幸运的那个，把那个小小的 negativity 放大很大很大。我呢，当然不是这样的人，因为只是扭到脚，掰卡就。掰啊掰来掰去，我的人都是掰来掰去，没关系了，掰卡没救了。所以我今天在这里不是跟你说一说我的 negativity， 做不开心都不开心，反而是有多开心。三十天真的做了很多很多事。第一个礼拜是跟 Team W 一起玩的，我们去了台中，吃，然后去了那个刮痧，哇，很痛。真的很痛。喂！在台中待了一两天以后，就去了台北。比较难玩的是在淡水河滑水。来左边。Mad boy， 超爽的，那种逆风爽到爆。第二次就起来了。第一个礼拜以后就是 Eddie 啊回去高雄 ，Will 哥哥也要回去英国咯，所以我一个人生活了三个礼拜在台湾。为什么要去台湾三十天呢？旅客不是去一个礼拜就够了吗？其实我只是想在台湾生活一下，我不想你们或者谁看到我在英国多开心，在留学啊，在欧洲就是好，国外是最美。其实台湾你们生活的地方，我们生活的地方，在香港，在台湾也是很棒。所以我就去了台湾三十天，随便走一走，在台湾生活，做一些 local 做的事。其实我觉得三十天在台湾蛮梦幻的，因为我完全没有 plan， 就直接想去哪里就去哪里。我是从西边每一个县市，从台北去高雄也去走一走，所以从台北去完以后呢，就去了桃园。有一个网站是叫 Couchsurfing 沙发冲浪，它是可以网上找到不一样的人，就睡沙发，你就跟他叫一个朋友，其实蛮方便的。我真是用 Couchsurfing 找到地方住，所以上个礼拜自己一个人都没有付过钱住宿，就觉得省了钱。留学生嘛，我也没有很多钱，然后又可以有本地人带做 local 的事，对，就是很棒。去台北还做了什么？去了滑水，还去了农场子，我觉得蛮特别的。之后就去了桃园做义工报寿司啊，然后就找到那个 host， 他们住在大溪，带我去了石门水库，带我去了做了一个很好玩很 local 的事，就是 barbecue。在 barbecue 啊，就说有笑，就喝酒啊，然后还有看到咖啡的烘焙厂。之后呢，就去了新竹，去了做 gym， 去了游泳，还去了比较特别的是跑水电，我当然什么都不会。真的啊，在新竹也参加了一个清华大学主办的中学生夏令营。新竹县以后就去了彰化，哇，很棒。我到了彰化以后，那个 host 直接带我去另外一个城市，去了南投县，去了看音乐会。在台湾看音乐会对我来说是新的事，就觉得很神奇。然后他家也有很可爱的一只羊，叫太阳，不是他不是羊，他是什么。然后之后就去斗六云林县，去斗六做什么啊？他那个骑机车骑了40分就带我去了华山，看到那个风景也是很美。然后吃了斗南炸馒头，真的是很好吃。之后那一天我又回去彰化县，因为一开始在彰化市 host 我的那个 host 很好人，他也介绍他的朋友给我认识新朋友，然后我就不想继续南下，就再回来去了鹿港，就是随便走走，看到风景很美，看到夕阳下下，心旷神怡。之后那天呢，我还留在彰化县，但是我们跟新朋友就去了溪头，去溪头要怪川，
好可爱，很梦幻的地方。七头回来再睡一天，就去了嘉义。嘉义看那个文创的地方，是日本时期盖的，然后再改建为一个文创的地方。嘉义，下一个县市啊，台南。我从 Couchsurfing 找到彰化市一个 host，然后他又介绍他的朋友给我，住在园林，然后园林的朋友就介绍他的朋友在台南给我，所以我在台南找到住。去台南就吃，还有吃。在台南比较 memorable 的是周四是两点半起床去鱼市场，两点半起床不是那么简单，三点钟去了鱼市场，很多人很热闹，然后之后还吃了台南的名产牛肉汤。很棒啊，很好哦，现在还想喝多一次。这台南以后了，最后一个地方就是找 Eddie 高雄，这个很 local 的事，就只是玩 board game 走一走。那个一心两鱼我忘了，一心两胜啊忘了，那十条街。所以这个就是我的旅程，三十天在台湾做了很多不一样的事，我自己从来没有想过做这件事。这影片呢就到这里，现在我人在香港，我不知道会不会在香港拍影片，但是有机会的话我肯定会在香港拍影片啊。为什么我平常不会坐下来说话，今天不说话呢？就是因为 Team W要发片了，所以现在六点多 ，Team W Eddie 跟 Will 也是发片，你们一起快一点去看吧。所以最后三十天，我总结就是做了这些事。之后呢，我会每一个礼拜都发片，从台北、桃园、新竹、台中、彰化，数到云林、嘉义、台南，还有高雄，十个县市。拍的影片每个礼拜慢慢发，所以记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 好像现在有一个 function 是有一个 long long， 你先按了，所以如果我不是每一个礼拜都发片，突然发片的话你们就知道很热。为什么我说话也说得很热，当然没关系了，这影片终于到这里，我可以洗个澡了。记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 like and subscribe 哦，也可以哦，你也可以哦，我们下一个影片见。对，我还没谢谢在台湾招待我、带我去玩的每一个人，没有你们，我的旅程不会那么精彩，谢谢你们，所以我们下一次在台湾见吧。